政府为了打炒房，推动包括房地合一2.0的修法、房贷成数调降等。行政院长苏贞昌就表示，这是为了要实现居住正义，让大家都买得起。不过有房仲业者认为，这一波受冲击的应该是近一两年进场的投资族群，不见得能让整体的房市价格下降。为了打炒房，中央银行宣布19号起，不论是自然人或是公司的法人，贷款成数通通调降。其中自然人第三户起从6%下调到5.5%，公司法人则是第一户起就限制贷款条件只剩4%，而且都无宽限期，并首度对工业区闲置土地抵押贷款出手，规定只能贷5.5%。对此，行政院长苏贞昌上午在立法院受访时表示，政府打炒房是希望实现居住正义，让大家都买得起。拿房屋来炒作炒房，很不以为然。你可以为了赚钱做各种生意，但千万不要把房屋拿来做商品炒作。苏贞昌表示，政府一直为民众的居住正义努力，所以一方面大量新建社会住宅，推动包租代管政策，而推动房地合一将期限延长，就是不要短买短卖炒作赚取暴利。事实上，在这波打炒房的行动中，除了央行大动作推出选择性信用管制外，政院近期推出的房地合一2.0修正案也确定将溯及既往至2016年，而且预售屋、成屋都适用。所以政府这一次针对法人，不管是这个买房也好，囤房也好，这个漏洞堵起来，我认为这点是非常好的啊。当然，这中间要注意到有没有去打击到一些正常的客户了。溯及既往呢，它破坏了所谓法律的这个所谓信贷保护原则。那我认为这个事情呢是要谨慎为之。政府连续这样的动作哈，对房地产是第二颗的核子弹爆炸。回溯既往，这是在法律上从来没有的，对这些已经买房的人是不公平的。房仲业者认为，政府这一波打炒房会受到冲击的，应该是近一两年进场的投资族群。对于接下来整体房市价格不见得会降得下来，但交易量则可能出现量缩。而建商则说，房地合一2.0回溯等于处罚已经购物的民众，对市场并不公平。建商下半年推案量恐少30%。记者为陈立峰、叶佩轩、吴家宝推报道。